好，说今天呢，我要讲的这个 topic 呢，是跟你们的 Sejarah 风度呢是有一点关系，而且也跟现在的局势也很有关系的。OK，好，说我们来假设一下，OK，如果我们国家被入侵，你看现在乌克兰啊，它被俄罗斯呢打了2个礼拜，还在打着，在被俄罗斯入侵了，然后呢，就是整个伤亡很严重，可是呢，乌克兰呢并没有投降，一直抵抗到底。好，所以呢，有没有想过，如果马来西亚呢被邻国或被隔壁的一个很大的国家入侵啊，如果我们作为人民呢怎样办啊？没有想过吗？是不是啊？因为我们觉得马来西亚是和平的国家啊，可是呢，其实呢，真正曾经发生过，OK，1963年呢，印尼呢的确入侵过我国，OK，1963年就是今天呢，大概60年前了，OK，60年前，61年前。是吗？啊，59年前，啊，我说59年前的今天呢，就是印尼啊，就是入侵我们马来西亚，啊，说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是我有讲过的阿拉马来语啊，阿拉马来语呢，你们在巴沙杜呢有学过的，OK，丰都的巴沙杜呢有学过啊，什么是阿拉马来语啊？阿拉马来语就是马来世界。好，所以在我讲这印尼入侵之前呢，我们要了解的概念就是。阿拉马来语，什么是阿拉马来语？什么是马来世界？所以我跟你们再复习一下，OK，这个是第一单元的，OK，第一单元的里面的一些内容，OK，阿拉马来语呢，它包括了你看啊，OK，泰国南部，然后呢这个这边，然后呢菲律宾的一部分，然后整个印尼群岛，OK，包括这些岛啦，OK，缅甸的下面这些岛，然后。马来西亚、婆罗洲啊，OK，这些呢叫做阿拉马来语，OK，当然阿拉马来语有很多个版本啊，有些人讲可能还包括台湾啊，包括那个马达加斯加，OK，那个是南岛啦，Austronesia 啊。不过我们来看比较狭义的阿拉马来语呢，就是这一个地方。好，阿拉马来语呢叫做努桑塔勒，就努桑塔勒呢，它最近呢比较红呢，是因为呢这个名词啊，它变成了印尼的新的首都。啊，如果有关注时事的话，啊，印尼呢还要迁都了啊，印尼的那个首都啊，雅加达呢，因为呢在不久还沉，啊，他们一沉了，啊，所以他们打算呢迁都，迁去婆罗洲这边，大概是沙巴的下面这一带，啊，因为这边呢它避免了那个地震带，啊，所以这边呢相对安全啊，比起这些什么达拉沼啊这些发生地震了，所以这边呢就不会地震。OK，所以呢，这个新的首都叫做努桑达勒。OK，当然，努桑达勒呢，它原本意思呢就是马来群岛或是马来世界。OK，它原本的意思呢是马来世界，阿拉马来语。好，现在马来世界呢分成多少个国家？OK，来，我要大家，现在马来世界呢分多少国家？2个、3个、4个？马来西亚、印尼、马来西亚、印尼、新加坡。OK，还有什么？文莱。六个，好，就那想六个，OK，好，到底有几个呢？是不是六个呢？答案是，哇，真的给猜对了哦，还是你知道了，六个啊，真的是六个，没错，六个。好，一般上呢，我们以为只有四个罢了啊，我以为大家猜是四个了。马来西亚、文莱、新加坡、印尼，啊，泰国不算，因为泰国它只是南部吧，这个越南也不算，OK，越南只是南部，强巴这边，OK。好，其实呢还有2个国家呢比较少忽略到了，就这个东帝汶，OK，East Timor，东帝汶，在这个岛，这个叫帝汶的东边，东帝汶，啊，它是在大概20年前独立的，像印尼独立，啊，其实它本来是葡萄牙的领土来的，他们那边的人是信奉天主教的，啊，只是后来因为被印尼占领了，那他们就独立呢，最后呢成功争取独立。好，另外一个国家是这边，这个叫做 Papua New Guinea，OK，巴布亚新几内亚，啊，所以呢，这个呢也算是一部分啊，OK，整个努桑达勒，所以呢，应该有六个，OK，有六个国家，不过一般上呢，一般上我们讲马来世界啦，主要围绕在这四个，OK，这四个呢就比较，因为文字、宗教、语言呢都很像，OK，啊，所以呢，不过呢，如果是整个。是六个国家，OK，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历史呢。啊，如果来记得的话呢，OK，Sriwijaya，
在古代呢，这片土地呢，不算打了这个马来世界啊，他们其实是一起的，就是马来半岛啊，跟印尼群岛啊，好像苏门答腊岛、爪哇岛呢，他们其实同一个国家的，比如这个斯里加亚，还是我们现在读到的斯里加亚啊，那七个古王国斯里加亚三佛起啊，它的古代领土这边从泰国南部、马来半岛到爪哇岛，然后呢，整个苏门答腊岛 ，OK， 这个它的领土。所以马来半岛呢，跟爪哇啦其实密不可分的。OK， 好，就好像我们马来西亚的辉煌时代马六甲王朝，啊，马甲王朝也是一样，虽然比那个苏门答腊还小一点啊，所以马甲王朝也是马来半岛跟苏门答腊岛的一部分。OK， 好，当然讲到阿拉马来语啊，最强的帝国呢就是什么？大于 M 的也是，你们懂吗？你那七个里面。那七个里面 M 什么 ？OK， 答案就是 Majapahit 啊，这个国家之前呢我讲过很多次了啦，它的故事也是很精彩，是吗？那个什么还记得吗 ？Patih Gajah Mada 那个他的首相，他的宰相。好 ，Majapahit 呢，它其实就是可以说是整个马来世界里面最辉煌的一个帝国，最强的帝国，因为它领土呢很辽阔啊。那个噶加马达呢，它就是占领很多很多岛，所以呢，从我们的马来半岛，整个苏门答腊，然后呢到爪哇，然后这边 ，OK， 包括这个东帝汶啊、帝汶岛，然后这个巴布纽几内亚的，然后甚至呢菲律宾的南部，然后呢到这婆罗洲 ，OK， 都是属于一个帝国，就是满者伯夷帝国 （Majapahit）。啊，这个帝国呢可以说是整个印，可以是让印尼跟南边马来西亚、印尼的。一个很强的一个时代了 ，OK， 当然它的主要的它的首都呢在爪哇岛 ，OK， 这个 Kota Turuan，OK， Kota Turuan 是它的首都，好，所以呢这个呢可以说是现在印尼人呢他们觉得最辉煌最骄傲的就是 Majapahit， 就好像马来西亚讲马六甲，啊，因为马六甲呢是在马来半岛嘛，而这个 Majapahit 呢它的那个皇城啊权力中心在这边，啊，所以我们就比较少会觉得。这个是我们的一个王朝，当然跟我们有关系啦，可是呢它是跟印尼呢比较有关系一点 ,OK, 所以呢这个就是 Majapahit 的帝国最辉煌的时代。OK, so, 后来呢为什么这个马来世界会分裂，因为呢西方人来了，西洋人啊，那些洋人啊，他们就通因为航海时代来这边传教，来这边找什么，找香料啊，伦巴拉多香料。所以他们来到这边呢就开始殖民 ,OK, 比如马来西亚呢就被英国 British, 啊，黄色这边是 British, 比如这边啊，马来半岛沙巴沙拉瓦沙巴文莱新加坡，然后包括这个缅甸 ,OK, 都是被英国的殖民了。好，至于印尼啊是被荷兰这个 Dutch 或者 Netherlands, 荷兰人啊，荷兰人就占领印尼整个印尼的群岛。婆罗洲南部苏拉威西岛，好，菲律宾是西班牙，后来是美国，在西班牙占领大概300多年，然后美国呢就抢过来了 ，OK, 所以呢，这个是西班牙跟美国，好，越南是占领这边，印支半岛，这个辽国啊、柬埔寨啊、越南是属于法国的 ，OK, 然后缅甸是英国，好，至于一个国家呢，很幸运罢了，没有被殖民，是什么国家？看到吗？中间那个黑色的 ，OK, 就是我们的邻国泰国啊。泰国呢，它是在东南亚唯一一个没有被外国殖民的国家。为什么呢？因为第一，它的君主呢很有智慧啊，他利用了英国跟法国的矛盾。因为呢，英国跟法国呢，他其实都想要占领泰国的。可是呢，这个泰国呢，他很聪明，他就玩两手就做平衡，他两边都讨好。就导致呢他跟左右呢都不敢，所以呢如果英国呢他想要占领泰国的话呢，泰国会跟法国联合，相反也是法国要占领泰国呢，泰国会跟英国联手，所以呢导致呢这两个国家呢都没有占领泰国，反正他把泰国当成一个 buffer 的嘛，一个 buffer zone, 一个缓冲区，甚至泰国呢他还占领我们马来西亚北部 那几个州，比如吉安丹啊、登嘉楼啊、吉打，你这边也是泰国的领土，所以泰国它本身也是扩大，但是泰国呢是一个
一个奇迹了，还没有被西方人占领。OK， 好，所以呢，英国这些英国、荷兰啊，他们分裂了马来世界啊，本来马来世界呢是一起的，就把它一分为二。OK， 好，后来马来世界呢又合在一起了啊，什么情况？就是二战的时候，好，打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呢，啊，日本呢就发动了太平洋战争。好，太平洋战争呢，啊，它除了占领中国这边红色的中国土地，它也占领了整个东南亚。你看啊，整个东南亚给它占领了。所以呢，这个是第一次，就是过了这么多年，第一次马来世界呢又合在一起了。可是呢，合在一起呢，可是还是被人占领了，就被日本人，啊，日本人也是一样的，也是很残暴，也是占领了这边。啊，三年零八个月，那，啊，可是呢，印尼跟马来西亚呢，第一次好像合在一起了，所以当时候呢，就有一些印尼人跟马来人呢，啊，他们有一个想法，他们讲哦，为什么我们不要合在一起？啊，我们分开呢，是因为英国人跟荷兰人占领，分别占领我们。现在呢，哎，日本人来了，啊，这样子是不是日本人走了过呢？我们会合在一起呢？好，所以呢，当时候呢，荷兰人呢，他第一个宣布独立。啊，日本人一走了过后啊，日本人投降了吗？日本人一投降是荷兰人回来，英国人回来，就他原本的那些殖民国啊，纷纷回来，啊，其实很不要脸的嘞，你都输了咯，还回来做什么？是不是？啊，在法国人啊、美国人啊，全部回来啊，他就以为哦，日本人投降了，就我就拿回来咯。啊，可是呢，印尼人呢，他们比较激进一点，他们马上宣布独立。二战一结束，他立刻独立，然后荷兰呢不承认，他讲我不给独立了，你这个是印尼是我的，我不要给你们独立。就那印尼呢就跟荷兰打了四年战争，独立战争，结果呢荷兰呢是被打败了，因为荷兰其实那时候已经很弱了，啊，他自己呢都被德国在二战的时候呢都被占领了，所以呢他其实他军队其实是不够打了，所以呢打了下呢，后来国际调停啊，后来荷兰就宣布啊放弃印尼主权，所以印尼就宣布独立，所以印尼呢是在二战一结束啊，他就独立了的 ，OK 啊，所以呢，印尼是率先独立。好，可是马来西亚不同哦，马来半岛呢并没有独立，反而呢英国人又回来了，继续殖民我们 ，OK。好，这时候呢，这时候印尼的当时的总统 ，OK， 这个带领印尼呢打败荷兰人的总统叫做苏卡诺啊，他是印尼的算是一个民族英雄啊，他赶走荷兰人，他就讲 OK， 他就主张建立一个。大印尼国 ，OK， 有一个大字的啊，大 ，OK， 大印尼国。好，什么是大印尼国呢？啊，大印尼国呢，它就是要恢复古代 Majapahit 的领土。你看它真的是，它就要恢复他们的大印尼辉煌时代，或者叫大马来国。OK， 当时候呢。一个苏卡诺 ，OK， 苏卡诺呢，他成为印尼的总统 ，OK， 赶跑荷兰人了。而在马来半岛呢，这个是 Ibrahim Yaakob， 这 Ibrahim Yaakob 呢，他也是支持这个 concept， 他觉得马来半岛 ，OK， 跟印尼呢本来都是一个国家的，啊，大家同文同种，为什么不要组在一起呢？所以呢，可是呢，问题是马来西亚啊，马来半岛啊，婆罗洲啊，新加坡还是被英国占领着。啊，就印尼自己呢已经立国了，所以呢那时候呢，这个伊布拉亚库呢他也是很积极的宣传这个 idea， 就建立一个大马来国 Melayu Raya， OK， 大马来国或者是大印尼国 Indonesia Raya， 啊，就好像今天，俄罗斯的那普丁啊，他就占领乌克兰，是不是一样道理？因为他觉得乌克兰跟俄罗斯是一样的，一起的，应该统一在一起啊，就是要恢复古代的斯拉夫人辉煌的时代。好，一样的，这个苏卡诺跟这个伊布拉亚库呢，他们也是这样的想法啊，他们要恢复古代，马来帝国的辉煌时代啊，他们觉得呢，马来世界呢应该同属一国 ，OK， 一个国家，一样人的，同文同种，应该同一国 ，OK， 好，所以这时候呢 ，OK， 我们呢就等到1957年才独立啊，我们的国父敦古阿杜拉曼啊争取独立，我们是靠和平的，印尼呢是靠战争。啊，他们用流血的方式赶跑荷兰人，而马来西亚呢就和平咯，就慢慢等咯，等了大概十多年啊，终于谈判，那英国人就让我们独立，建立了这个马来亚联邦。OK， 好，这个是
这个国旗啊是马亚联邦 ，OK， 不是古段达拉马来语啊，只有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，就十一个条纹罢了，跟这些国旗不一样啊。啊，这些国旗你们懂啊？有时候是四个条纹啊，那时只有十一个吧，因为那个是这个是半岛，半岛十一个州罢了。OK， 半岛十一个州，沙巴、沙巴、新加坡都没有在里面。OK， 所以呢，这十一个州独立吧。OK， 所以这个新生也是十一个角吧。OK， 好 ，So 后来呢，当时候呢，因为遇到有一些当时有共产党的威胁，所以这时候呢，这个独立了，所以我们的国父呢，他就建议，不如把这一二三四全部加在一起，变成一个新的国家，叫马来西亚。OK， 好，第一个新加坡 ，OK， 新加坡。第二个是沙巴 ，OK， 沙巴呢，这个是沙巴的以前的国旗，这个沙拉瓦，就是 Brunei。好，这一二三四呢，其实是当时是属于英国的 ，OK， 他们是英国殖民地，可是英国呢，他们也是没有时间管了啦，因为当时英国开始走下坡了，二战过后，英国开始衰落了啊，所以英国呢，他也是想他们独立了，可是英国担心什么？他担心有共产党，有马共的威胁，所以呢。东瓜多拉曼提出这个 idea 的时候呢，英国人是很赞成的，就是把这五个邦、五个地方呢组成在一起，变成一个新的国家，叫马来西亚啊，就方便统治。OK， 好。可是呢，有一些国家反对，两个，一个是菲律宾，一个是印尼。印尼呢是反对到底的嘛，他是大大的反对的嘛，他反对到底，所以呢他就策划文莱叛乱。OK， 所以文莱叛乱呢。导致呢，后来文莱呢就没有加入了，啊，文莱就发生暴叛乱事件 ，OK， 好 ，So， 啊，文莱少，文莱够呢，马来西亚就是由啊马来半岛，再加新加坡，再加沙巴，再加沙巴 ，OK， 组成了新的国家叫做马来西亚 ，OK， 宣布建国啊，成立啊，就是1963年9月16日 ，OK， 好，所以这个一定要懂啊，这个是我们的马来西亚的常设的 ，OK， 9月16日是我们的独立日，不是我们的成立日，独立日是8月31号1957年，好，所以国旗也换新的国旗了 ，OK， 14个条纹，然后呢14个角了 ，OK， 好，马来西亚一成立了，这个印尼呢，这个苏卡诺呢他就很生气，啊，他讲什么？他讲马来西亚正在威胁印尼。他讲马来西亚呢是美帝国主义的阴谋啊，它是西方新殖民主义的产物，总之是给马来西亚呢 label 啦，什么马来西亚是亲西方的，是美国的一个阴谋来的，帝国主义阴谋 ，OK 啊，所以呢他就觉得马来西亚呢是必须要被消灭的啊，就好像现在俄罗斯这样子咯，一样的道理，啊，俄罗斯就讲了哦，乌克兰是亲西方的，是美国阴谋啊，所以印尼呢就是跟现在俄罗斯一模一样啊，就是总之呢。总之什么借口啦，一定讲美国阴谋了 ，OK 啊，美国帝国主义阴谋。所以呢，印尼呢，他就开始呢，有很多人呢，就制造那种气氛，他们要粉碎马来西亚 ，OK， Gayang Malaysia， Gayang 是粉碎 ，Gayang 他们呢，就是全部的举牌啊，你看啊，这边是看到吗 ？Gayang Malaysia 就让马来西亚失败啊，这个是这印尼他们发动示威，看到吗 ？Sita Modern English 充公英国的财产。感动东姑阿杜拉曼把那个东姑吊起来懂吗，看到已经是那种死亡威胁了嘛，就是把我们的国父呢吊起来，就是把他吊死意思嘛，就是这种死亡威胁。所以当时印尼人呢全部呢都是很极端了开始，因为呢他们总统呢苏卡诺一直在煽动他们，讲马来西亚呢是西方人的阴谋来的，我们一定要消灭他，他们就开始呢筹备。所以呢1963年呢就入侵 ,OK, 就发动向马来西亚发动战争，就是马印对抗战的爆发。OK， 所以呢，入侵呢是讲入侵呢。好，当时候啊，印尼呢跟马来西亚后面呢也是很多朋友了，因为马来西亚刚刚建国不久，所以当时呢，马来西亚的朋友呢就是英国，就以前的老大。好，英国呢他找他的小弟澳洲、纽西兰 ，OK， 好这个文莱殖民地，所以这些呢在后面支援他，支援马来西亚。好，加拿大跟美国呢也是暗中支持，当然没有派兵啦，暗中支持，给钱给武器，
OK， 好，印尼呢也是有支持的，有支持者，比如中国。啊，你看啊，为什么中国支持？因为当中国呢是共其实中国呢是共产党国家，中共嘛，是不是？好，菲律宾也支持，因为菲律宾也不喜欢马来西亚，因为呢菲律宾呢他要抢回沙巴，啊，他就觉得马来西亚成立呢就把他的沙巴州呢拿掉了。还有苏联跟北越，北越呢是以前北越他们北越跟南越是分开的，啊，北越是共产党啊 ，OK。所以呢，你可以发现呢，这国家呢，一中国、苏联跟越南呢都是共产党阵营，而美国、英国呢是 free world 的，就自由世界的，啊，就是它其实是冷战的一部分，美苏对立的一部分啊，在马来西亚跟印尼呢就是打一场代理人之战呐，啊，马来西亚代表的是美国的，然后呢，印尼代表是苏联的 ，OK。好，当然为什么呢？因为呢，其实当时呢，印尼的共产党啊，就 PKI 啊，是控制了印尼的。所以呢，苏卡诺呢，他也是被印尼共产党呢，就算是他一部分样子啦。所以呢，印尼呢，他也算是一个共产阵营的国家啊。所以呢，这个变成了一个两大集团的一个战争了。OK，好，当然，这些国家没有出兵啊，他是暗中给钱啊，给武器吧。所以呢，战争就开始爆发了。1963年4月，OK，印尼的军队呢就袭击了沙拉外一个警察局，在边境那边的，就杀死了当地的，那马来西亚警察被杀死了。好，12月呢，印尼军队呢就突袭了沙巴斗湖的军营。好，1964年呢，印尼军开始入侵马来半岛。然后9月呢就空降拉美市。这个是10月，这个我写错了啊，十月。好，10月呢，他就派兵呢从海上入侵这个槟城，在柔佛的关店，就是拉比斯。所以呢，就跟当时的马来西亚的军队呢就发生战争啊，交战，OK，打仗。所以呢，真的是打进来了，OK，真的是入侵进来了。好，1964年呢，英联邦军呢，就是包括澳洲跟纽西兰的军队啊，他们在沙巴边境呢成功击退了印尼军入侵，啊，开始反击了。好，可是呢，1965年3月，印尼的特工，他们的 agent 啊，secret agent，就是炸毁了新加坡的这个麦当娜大厦，这个，OK，当时死了大概死了一些人呐，OK。啊，他们好像恐怖袭击这样子，就炸毁了新加坡的麦当大厦啊，当时也是大新闻来的。OK，就是炸了这个地方，boom，他们放炸弹，然后就 boom 炸掉了。所以印尼呢，根本就是要全面的想要破坏马来西亚。OK，好，所以马来西亚呢，就是保卫国家啊，除了马来西亚军队之外呢，我们得到了英国、澳洲跟纽西兰的资源啊。你看到这些白人，你看到这也是这些洋人来的。OK，看到吗？这些白人。啊，他们就负责保护马来西亚，因为毕竟马来西亚呢刚刚独立成立不久吧，很新啊，所以他们派军队直接参战啊，不像是乌克兰一个人在打不了，乌克兰到今天呢没有国家在帮他，懂吗？他一个人在抵抗俄罗斯。可是马来西亚比较幸运的，马来西亚呢当时呢就有澳洲啊、纽西兰啊、英国呢啊，他们就一起协防，一起派军队保护我们，所以呢就成功的把印尼给击退了。好，所以我们马来西亚呢也是示威啦，来看啊。Kaum ibu kami setia bertahan Malaysia 啊，我们是一群妈妈，我们愿意捍卫马来西亚。Hidup Tengku Hancur Sukarno 就是东姑万岁，苏卡诺呢就是消灭他啊，所以呢，就算是女性呢，她们也站出来反抗啊，所以呢，并没有投降，OK，全部都反。好，然后马来西亚呢也是有派一个大使，就是 Dr. Ismail 啊，后来他做副首相啊，Dr. Ismail。Dr. Ismail 呢，他跟这个翁玉玲呢，这两个呢，他们去联合国呢，向联合国告状，就告印尼呢发动战争。OK，去这个在安理会这边，联合国安全理事会呢就告状，就希望联合国可以插手。不给的联合国其实没有什么用的啦，就是谴责吧，就骂你吧咯。就像现在联合国全部谴责俄罗斯，可是没有办法，俄罗斯还是在打，继续打。OK，好，当然，到底如何制止？印尼呢，到底如何成功战胜，或者是让印尼收手呢？就是印尼本身呢发生了政变，就是一开始这样子的，有一群左翼的军官，左翼呢就是那种共产党的啦，就是比较极端的那种共产党啊，他们要想要夺权，因为呢他们觉得苏卡诺还是不够信任苏卡诺，因为苏卡诺还是其实是还是比较亲共，可是他不完全共产党。所以这些左翼军官呢，他们发动政变，可是失败了的嘛。OK，在9月30号的时候，1965年，
930事件失败了。失败了过后呢，有一个将军叫做苏哈多。这个苏哈多呢，他也不是好人来的啦。不过呢，他在这边呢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，就是他趁乱夺权。他夺权呢，他马上呢就把苏卡诺的权力拿掉，他只是让他成为一个名义上的总统罢了，可是他没有权力了。然后呢，他趁机呢就把这些左翼军官全部抓掉，全部枪毙，全部杀到完，清共，全部共产党呢杀到完，甚至呢很多华人呢被牵连，因为他们觉得华人等于共产党啊，因为中国共产党嘛那时候啊，就他们中共嘛，就导致呢当时有排华事件啊，就苏哈多搞出来的。然后苏哈多呢，他就一箭双雕，把苏卡诺干掉，也把这些共产党一次过连根拔起。好，所以呢，苏卡诺呢掌握了权力了过后呢，他就强迫苏哈多呢马上结束对抗，啊，就没有对抗了。所以呢，我们的副首相这个敦拉扎，这个印尼的这个外交部长呢就签合约，然后呢就宣布结束对抗，然后马英建交。所以呢，靠这边呢，你会发现呢，其实要阻止一个国家入侵啊，有时候呢是要靠他自己国家了发生问题而倒台，就是因为现在俄罗斯这样子啊，俄罗斯呢要让俄罗斯收手的话呢，除非有人在俄罗斯发生政变推翻普丁，这样子的话呢可能就不打仗了。OK， 好，所以呢讲这边呢，这个呢就是印尼入侵的整个历史了啊，可能你们没有听过。OK， 好，所以呢回到这个历史的一个根本。各位同学们，所以我们来想一想啊，到底同文同种啊，是不是要同一国家？谁觉得是的话呢，打上一；不是的话呢，打上二。同文同种一定要同一国的啊！看啊啊，英国、美国同文同种啊啊，一定要统一在一起的，一定要合在一起，是吗？同文同一定要同一国的，是不是？你们觉得是不是？不懂。OK， 好，OK， 好，所以呢，其实呢，现在的国家的概念呢，是不需要同文同种的。OK， 两个观念要搞清楚啊，一个呢是 civil nationalism， 一个是 ethno nationalism 呢，就是只要你是同一个种族、同个文化、同个语言，一定要组在一起。印尼跟马来西亚啊，用的语文是一样的，然后人种呢是一样的，所以一定要在一起。这个呢，其实是一种很古代的一种想法，就是血统，大家一样的血统，一定要组成一个国家。而现在呢，已经不是18世纪了，现在21世纪，我们讲究的是公民。公民，而我是华人，我是马来西亚人，所以呢，马来西亚人呢，不管你什么种族都好。大家都是马来西亚人，你是华人、印度人、马来人，什么土著也好，我们是 civilian 公民，所以呢，国家呢是来自公民，而不是来自种族。OK， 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呢就让大家反思一下了。OK， 好，顺便也是可以 touch 到一下阿拉马来语的那个概念。OK， 好，所以呢，我就把这个印尼入侵呢就分享给大家了，顺让大家可以对现在时事呢产生一些共鸣，比如俄罗斯入侵乌克兰，因为呢他觉得俄罗斯、乌克兰是同文同种。OK， 所以呢，就导致这样战争爆发了。OK， 好，所以我们就讲完了。OK。